这曾是日本最杀马特的混混群体，巅峰时期全国有1300多个帮派，成员达到4.2万人。他们拦警车、打警察，把人绑在摩托车上拖行几百米，如今却窘迫到靠父母给的零花钱当团建费。最奢侈的团建活动就是到便利店买2瓶饮料。这个群体叫暴走族，顾名思义，就是一群骑着非法改装摩托车疯狂制造噪音扰民的混混团体。虽然听起来有点像鬼火少年，但是他们明显要凶残得多，不仅打架抢劫，还动不动就挑起帮派血拼，被称为日本黑道组织的预备役，是90年代日本政府最头疼的存在。在后面几十年的发展中，他们还形成了严密的制度，从小队长到帮派老大等级森严，每任老大退休时还会贴心地安排退休仪式。自分らがこういう席を開かないと先輩方も納得して引退できないんで。日本暴走族众多，其中最活跃的一个是黑色皇帝，另一个是幽灵帮。黑色皇帝是日本知名度最高的暴走族，饰演假面骑士的日本演员鱼尾刚士就担任过他的第7任老大。这个帮派以暴力著称，把暴走族的肉搏战升级成了刀枪棍棒斧钺钩叉，甚至还搞来了枪，确保每次打架都要见血。眼前这辆车只是按了下喇叭就被帮派成员逼停，车子被打烂不说，连司机都要被拖下车暴打，直到司机跪地求饶，他们才扬长而去。幽灵帮则是全日本第一暴走族，他们以东京西侧为活动中心，鼎盛时期成员数超过1000人。这个帮派最出名的是他的第3任老大加加美惠。众所周知，在日本16岁就能考机车驾照，20岁算成年，要负更重的法律责任，所以16到20岁是暴走族的生命期。1到20岁，大家就会默契的退出组织。但这个加加美惠不一样，30岁了还在帮派的前沿发光发热，一边当着上班族，一边担任帮派老大。白天对着上司唯唯诺诺，晚上骑着摩托车重拳出击，后面还组织了600多名成员打群架，导致60人死亡，128人受伤，最后被警察抓获，一代黑老大就此陨落。眼前这位其貌不扬的大叔算是加加美惠的接班人，他叫本田，是幽灵帮的第21任老大。已经41岁的他显然还没有被生活磨平棱角，金黄色的短发彰显他不羁的性格。本田16岁时加入幽灵帮，据他透露，刚加入帮派时他就是个炮灰，出去打架时不仅要跟在队伍的最后面，还要负责挑衅警察，吸引火力，方便其他兄弟们撤离。在帮派成员的互帮互助下，本田进过4次少管所和2次监狱，如此丰功伟绩让他在道上声名鹊起。所以当自己的老大被敌对帮派绑在摩托车上拖行几百米致死后，本田成功上位。为了防止自己英年早逝，他上任的第一件事就是改良帮派的作战风格，从重拳出击过渡到了游击战术。他们会拿着武器埋伏在公路两边，再扔一根绳子做陷阱，等人过来后把绳子一拉，把摩托车绊倒，再冲上去干架，或者是换上敌对帮派的队服，偷偷参加他们的内部会议，等对方的老大讲到高潮时跳出来伏击。这些阴险的战术让本田树敌无数，他每次出门都会携带武器，生怕别人打击报复。不过现在本田不用提心吊胆了，因为暴走族早已江河日下，朝不保夕。为了打击这个群体，1978年，日本政府修改了道路交通法，不管有没有犯罪，只要聚众骑摩托车，就会被抓进少管所。为此，警察局特意换了新装备，把警车都换成了 GTR， 大大提高了抓捕效率。眼前这个4人小团体名叫镰谷第一号，曾是日本第3大暴走族，巅峰时期足有1000个人。后来因为警察打压，成员都被关进了少管所，如今只剩这可怜的4个，战斗力大大下降，而且现在活动经费也成了一大难题。为了让组织运营下去，他们只能跟父母要零花钱，为组织贡献自己的力量。日常他们能省就省，团建最奢侈的事情就是飙车几公里到附近的便利店买2瓶饮料，但就算是饮料都不能做到1人1瓶，只能4个人分着喝。因为害怕父母知道自己扎街会断了自己的零花钱，所以4人在飙车的时候，一旦路过自家附近，都会下车小心翼翼地推着走一段路，然后再开始飙。此外，暴走族的陨落还受到日本少子化的影响，因为没有新鲜血液注入，60岁的老大爷还站在前沿为组织抛头颅洒热血。眼前这个可不是夕阳红老年活动现场，而是暴走族帮派老大们的聚会。这位大哥名叫山下，别看他年过半百，他可是尼纳莫纳帮的中流砥柱，在帮派中身兼数职，不仅是帮派老大，还是支部领导以及小分队队长。这不是因为他能力出众，而是整个
帮派目前只剩他一人。尼纳莫纳曾经也位列日本暴走族前十名，他并不是以战斗力出名，而是擅长机车设计，创始人是位二次元爱好者，这一点从帮派名字就能看出来。因为审美一直走在时代前沿，所有的暴走族都会模仿他们的机车样式。不过幸运的是，山下并没有学会创始人的技能，尼纳莫纳即将消失在历史的长河中。除了警察打压和少子化影响，对从小锦衣玉食的日本新生代而言，暴走族的吸引力也在不断下降。在各种因素的叠加下，如今这个组织越来越落魄，巅峰时期成员 4.2 万人，到了2021年成员只剩不到6000人，帮派数量也从1300个下降到124个。虽说偶尔还能看到暴走族出来炸街的场面，但他们也会乖乖遵守交通规则，红灯停绿灯才行。喜欢的话一定要关注点赞，见识君和大家一起看更大的世界，我们下期再见。